GT 大尾翼，这是一台属于男性的好猫。为什么说这是一台属于男性的好猫呢？因为它不是普通的好猫，而是好猫 GT。好猫 GT 我们可以把它理解成是男性化的好猫，也可以把它理解成是运动版的好猫，因为从外观能够看得出，它虽然整体设计还是非常圆润，但是在细节位置它加入了非常多的运动化套件，去让它看上去没有那么温和，没有那么的女性化。特别是在车尾的位置，这台车配备了一个非常夸张的下方扰流器，同时配合上上方这个尾翼，并且侧面还印有 GT logo 去展现它的身份。我觉得这台好猫 GT 版整一个尾部就能够营造出非常强的运动感和战斗感。同时在配色上，这台好猫 GT 也是新增了两个新的哑光色，分别是哑光灰还有哑光黑。比较遗憾的是，我们这台展车并没有配备到这两个新的颜色，但是从我们这台展车上面的铠甲灰上面也能看得到，它里面是有非常多鲜艳的色调去点缀的，比如这，再比如这，还有这。哎，这里顺带说一下，这台好猫 GT 轮毂虽然它的尺寸没有发生变化，与普通版车型都是一样的，是18英寸，但是它的造型是有一定转变的。很显然，这样的轮毂造型相比于普通版的好猫，看上去是更加的运动的。然后再搭配上四周都环绕着非常多的这种仿碳纤维装饰板，很显然，这是一台看上去有点凶的好猫。我想现在如果你再开着一台好猫出去，应该不会再有人误认为你是开着你女朋友的车或者你老婆的车了吧。其实不止外观了，内饰变化也同样不小。来到车内，我想先放段空镜给屏幕前你们看一下，看看这台好猫 GT 与普通版的好猫到底有什么区别。我看了一圈，好像这台车在内饰上面并没有与普通版的好猫有一个比较大的区别，我找到的只有两个，屏幕前你们如果还能够看到其他的，欢迎评论区来补充。第一个，这台车在内饰配色上面也是非常多的采用的撞色处理，像我们这台展车采用的是一个黑跟红的撞色，同时在用料上它也是用了非常多的防麂皮的这种用料进行包裹，所以整台车的内饰的运动氛围感还是营造的蛮强的。第二个，屏幕前应该是通过镜头看不到的，因为我们这台是低配车型，所以它没有配备那张 GT 车型专属的桶型座椅，但是我们这张座椅的头顶也是印有 GT 的 logo， 这一个也是跟普通版车型有一个很大的不同。这里我强烈建议，如果预算充足的用户可以直接上到高配车型，因为那张桶型座椅无论是运动感的氛围营造还是整体包裹感都是相比这一个更加好的。然后其他的整体变化就基本上没有多少了，整体的设计包括车机包括按键的布局都是跟普通版车型是一样的。哎，值得提的是，我们这台23款车型它是有一个我认为是比较大的变化和提升的，就是它的换挡机构变化。可以看到以前老款车型用的是一个旋钮的换挡，但是呢23款车型是变为了这种怀挡式换挡，而这有什么好处呢？这就能够让到一个更加大的空间放在这一个位置去布置一个高达50瓦的一个无线快充，所以如果你是手机党的话，放在这个位置去充电也是很方便的，同时这个位置拿放手机也是很顺手的。当然 GT 版车型最主要的提升还是动力。动力上，虽然这台 GT 版车型还是采用了单电机的布局，但是这一个单电机无论是最大功率还是最大扭矩都相比于普通版车型有一个不小提升的。目前这台车的破百成绩只要6秒多，不到7秒这么一个时间，而这个时间对于这种车型来说我觉得是非常的足够的。更重要的，这台车是支持一个外放电的功能的，这个功能有什么好处呢？当你周末去野外露营，带上咖啡机，带上冰箱，它都是能够完全起到一个供电的作用的。同时这台车续航里程是能够做到401公里的，所以周末开它去来一个小短途旅行都是完全 OK 的。
很显然呢， GT 版车型的推出是绝对能够扩大到好猫的用户群体的，包括部分男性用户以及部分想要追求一点运动性的女性用户都能够成为它的一个客户。当然呢，好猫作为欧拉品牌里面卖的最好的车型，未来 GT 版车型的推出肯定在销量上面会更上一层楼。等等，卖得好不好最重要还是价格，所以这台好猫具体到底卖多少钱呢？我特地把两台车的价格都拿过来了，这一个是普通版好猫价格，这一个是好猫 GT 版的价格。哎，我看了一下，好像在同等续航里程的情况下，两台车价格仅仅只有几千块钱，还不到一万块。但是这一万块你换到了什么呢？换到一个更加运动的外观以及更加强的动力，我想这几千块还是花得蛮值的。所以屏幕前的你们，如果对这台好猫感兴趣的，都可以到店里面去咨询一下。同时我刚才问了一下销售，这台车目前的优惠政策还是蛮大的，都是现金优惠。好了，今天节目就到这里，拜拜。